但是呢，我们给他穿上鞋之后，发现他自己能从雪板上站起来，哎，我们也很神奇，然后我们就一直鼓励他。我说好，那我们就去这个一个小缓坡的雪道上去尝试一下。哎，没想到他自己能够蹲在雪板上，然后从上往下滑下去。之后呢，很多人在下面留言说，哎呀，这个就是这个有天赋，或者这个将来能不能参加冬奥会为国争光。我真的想过说，也许他这个平衡力保持得好啊，或者有这个运动天分，能够将来从事一个他自己一项喜欢的运动，如果能为国争光，这是更好的。但是可能他现在还太小，就是我们还是尊重他将来自己的想法。